高老师是我心目中的英雄，知道吧？拍马屁，拍一个拍马屁，英雄好啊，拍马屁人物，就像那个古代的谁，古代的关公啊，曹操啊，是不是？尉迟恭，你就是那一号人物。他拍高老师的马屁拍得真好，很受用。高老师拍舒服了，高老师开心了，开心了，高老师开心了，拍马屁拍的，高老师，我听到你在横店混的很牛逼啊，是吧？有点酒喝，有点饭吃啊，喝酒就犯事是吧？不，他说有点酒喝，有点饭吃。是的，这都行，知道吧？还要钱吗？啊。我有的，不用你，我有的，你不要勉强别人嘛。我有的。打了，打死他，打死他！我又没得罪你，你怎么要打我干嘛？他挑拨离我们离，他见我的关系应该揍他，知道不要挑拨离间啊！这个哥们儿不要挑拨离间啊！这小哥等得有点懵。好玩，想怀疑你了，你上来就要揍我，你这合适吧？高老师不是那种随便打人的人，知道吧？哎，咱可以算一个。哎，算是。哎呀，喝多了就是头疼。这个真的是对身体不好，头疼。你现在你自己，你觉得你的脑袋有没有被蚂蚁挠啊？有点被蚂蚁挠啊，那咋了呢？不能喝了，真的不容易出事情，再喝下去，真的。算算，少喝点酒啊。别喝了，我今晚上也没喝了，明天也没喝了。这么冷的天，你得赶紧回家。在外面半夜的时候很冷的，得回去。我没家。现在我们把你送回去吧，好不好？送回去。我给你送回去吧。真的降温。对对对，走走走，晚上很冷啊。我这边冷吗？我操操！我操！这个咋这么家都不知道了？这吹门算啥嘞？我。你在江滨公园附近有房子的哈？他有房子，有的哈。400、300几啊？是400是吧？300吧。300加水费啊，400。问一下嘛，有没有住？有没有买得起住得起吗？有住得起，住得起。我们都知道了。哎，没钱。住得起，玩得起，都是自己挣来的钱。玩，都是自己挣来的钱。挣来的钱，高老师是平。